请上菜。哦，宫女，宫女，宫女来了。直竖直，好不好？有一个举手，对不对？举手，然后我们其实有感觉举手，我们就会过来采收。我们以声音为定，没有味道我们也接受。那如果是那个没有味，没有味道，然后不错的话大家都跑掉了，太荒谬了！我都不是，我是金钟奖主持人，我是太荒谬了，帮我打马赛克在脸，我手上很。计时我们就用餐了，就是半小时内结束，半小时包含吃东西哦，包含吃东西。里面那如果连牛排蟹一起算，那这样的话我会酌量加分。那可以哦，管你的计时开始。来来来，加冰。喝牛奶，喝牛奶，喝牛奶。开冰光嘛。哎，您这样吃，我觉得不是放屁，我怕是会落晒。真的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一起出来。哎，炸地瓜，我跟你炸的比那个水煮的有用。真的吗？对，其实对对。不加点吗？来来来来，我等下。
前黄队暂时领先。10分钟哦。怎么弄的呗？太难了。加油加油加油！我有一个，来来来。哎呦，男生肠胃比较好。那你先放放看啊！不要装的。怎么怎么不愿意？不要不要！哎，我试试看，我试试看。赶快！对啊。不行不行。我真的是大病。我第一次访问，六比六。你刚刚插嘴插好了吗？目前黄队小赢一点，而且我连想大便感觉都没有，他们都不想大便。目前19分50秒。OK， 许冠今天贡献怎么来了？来了。有。哎。有。7比7。好强哦。7比7，七比七。再一个。1比7哦，那你太紧张了，太紧张就没有戏。海龟真的一点贡献都没有，身体要放松。哎，等一下，那为什么他们都戴口罩？现在是什么意思？对啊，我怎么不戴口罩是什么意思？人体自然现象嘛，健康的。哎，7比7。想要忍住，忍到最后再来一个大。是因为我们在放松，不是被放。我昨天就说我放松了。时间到，所以进入咒死赛，哪一队先撇一枚出来就获胜。这是在哪里？喂，大家小声。